据报道，日本首相安倍晋三近期对于日本参与中国“一带一路”倡议合作作出表态。他认为“一带一路”能够满足日方关切，日方愿意加强与中方在基础建设等领域的第三方市场合作。在今天外交部的记者会上，耿爽表示，中方希望日方能够以更加积极的姿态来参与“一带一路”。中日两国领导人已经就在“一带一路”的框架下开展第三方市场合作达成了重要共识。去年安倍晋三首相访华期间，双方还共同举办了首届中日第三方市场合作论坛，并签署了多项具体的合作协议。共建“一带一路”为中日深化互利合作提供了新平台。我们也希望日方能够以更加积极的姿态来参与共建“一带一路”。发言人还表示，中方愿同各国一道，坚持共商、共建、共享原则，高水平、高质量的共建“一带一路”，更好地造福各国人民。央视记者北京报道。